疑似玻璃强风吹袭，建筑墙面倒塌。新北市金山区有一处中继市场墙面突然间倒了下来，不但窗框断裂，玻璃也碎满地，但还好没有人受伤。新北市府初步调查之后表示说，应该是因为早上的风速一度达到了每秒16.5公尺，墙面疑似承受不了，才应声垮塌。但是不排除有可能是遭到恶意破坏。 红砖墙面整片倒塌，砖瓦碎满地，玻璃窗也倒在地上，窗框断裂，玻璃破碎，现场一片狼藉。那个时候风也相当的大了，就是一片凌乱呐，都倒下去了。如果真的台风来的话，可能那个受灾情形会更严重。这可让当地居民忧心忡忡的是，新北市金山尚未启用的中继市场，20号早上墙面突然无预警倒塌，还好没有人受伤。而师傅猜测，恐怕是强风惹的祸。瞬间的风力高达16.5，每秒高达16.5公尺，初步怀疑是强风所造成的。只是好好的墙面，怎么可能经不起风吹？绿营议员就质疑，这根本是豆腐渣工程。师傅强调，绝无偷工减料，除了怀疑是强风造成，也不排除有人恶意破坏。目前还在调查当中。记者蔡志恒新北报道。